Hello， 我是阿怪，今天要介绍 DC 英雄仿制联盟。 DC 英雄仿制联盟是一款由 DC 官方授权超炫视野效果的仿制卡牌 RPG 手机游戏。玩家将扮演蝙蝠侠，在对抗邪恶的坏人途中，超人却突然出现了。受到绿宝石魔化的超人强大无比，你与猫女一同联盟寻找能够解救这场危机的英雄伙伴。游戏的玩法是仿制类型，玩家可以安排五位角色上场。在游戏中的左边会有速度条，玩家会依照速度来做攻击顺序。而在游戏中的英雄有三种属性，互相会有克制关系。另外在同特质上阵的盟友就会有不一样的属性加成。而每次在攻击敌人的时候就可以产生一点能量点，五格就可以让一位角色使用英雄的专属必杀技，在使用的时候也会有华丽的技能画面哦。而玩家可以收集多样的英雄角色，蝙蝠侠、超人、神力女超人等 DC 经典超级英雄以及超级反派任你指挥，收集并升级你的超级英雄与反派们，在战斗中取得胜利吧。再加上在叙述故事的时候都会有电影般的特效去演绎故事，真的是超级漂亮的，算是一款非常值得期待的手机游戏。目前游戏的台版是抢先测试当中，那我们看一下游戏的画面吧。好了，我们要开始。我们今天玩这款游戏叫做 DC 英雄仿制联盟，对，就犹如名字一样 ，DC 英雄。好，它应该是一款仿制类型游戏啊，但是是由 DC 官方正版授权，所以它应该是蛮好玩的。不过因为这次的话，好不容易终于有繁体中文版本了，那目前是在抢先测试，我们可以赶快来测试看看。所以它都是中文繁体的，那在目前在 Google Play 就可以下载了。这样不知道声音会不会太大。不过我觉得画面是这个即视感是真的还蛮爽快的，声音关小一点，这样子应该可以吧？感觉起来蛮，应该就是一般放置类型的。不过那个有那种可以收集英雄的感觉还是不错的。黑金丝雀，我们可以使用黑金丝雀，黑金丝猫。好，所以目前看到应该是可以五个人上场。神力女超人来，神力女超人为什么感觉她的技能比较屌 ？Batman 都喜欢玩 Batman。好，因为我最近看了孙生的那个反骨的影片呐，好不好？不、哦、帅，高谭市。还有猫女，他们虽然是有正派跟反派的人呢，我觉得感觉应该蛮好玩。是有动画吗？就是每一个章节都有吗？我记得看了一部电影，好像是也是 DC 的，然后他就说有一个超人，他吸了一个什么石就死掉了，不是这个超人，是那个啊，突然想不起来。不过我们真的在打超人，魔超人。干打不赢啊，这就是那个啊，什么蝙蝠侠对超人啊。闪电小子，黑人闪电跟白人闪电，闪电侠要分白人跟黑人。这让我想起那个电影那一幕，然后闪电侠在跑的时候，然后超人的眼睛在看着他跑，干他完全满血啊！
声音大声一点。I like to try. I want to be man. Silas Stone designed the lab's quantum shield to protect it from any attack. Here. Most of the devices here could easily laser your head off. Ah, I could have used these in my criminal days.感觉有点在看那个电影版的蝙蝠侠对机器啊，蝙蝠侠对超人。我们一开始有两位角色，哎，好吧，一开始就有猫女跟蝙蝠侠。左边的话是速度，能量是三格，五格会累积一个能量，后回击三点。好帅哦！欸，我觉得玩法没有那么好玩，但是他的那个帅的感觉会让我想玩。欸，我声音给我忽大忽小很烦。其实蝙蝠侠就是另外一个钢铁人的感觉啊，对不对？两个概念是有点接近的。Your collections. So, this is the motherfuck. Motherfuck. 我上次看到一个黑人也是这样的，我的妈的！结果，哎呦，坏人来了，罗宾。他怎么直接都一直战斗啊？好，敏捷、智慧、力量，这是三种关系。切换一下。他是绿灯侠啦，不是罗宾啦。原来他还是 DC 的，我这次要猫女的，哦，他是范围技，好美式哦。好，我知道可以召唤啦，对不对 ？Mother Box， Mother Box 是自然而然下面就会接别句 ，Mother Box。哦，这我猜是自动固定的人物啦。啊，蝙蝠女儿，她是她女儿啊。啊，好不想得到这个人。语音怎么不见了？可以再多放一个人了。现在最多四个人啊，因为我们那个还没结束了。黑暗的化身，
哦，装备啊。还在训练呢。来，蝙蝠侠先。哦，还是很帅，每看一次都觉得很帅。好，我想要自己去抽人物啊。干。那我们可以，我们可以再领一个人吗？任选一名盟友，超人，我要超人，好不好？我想要超人啊！二至三这才开房，好，我现在拼了命去玩到二至三 ，Go！嘿，鲨鱼人，这种自动画面啊，欸，我们得到了鲨鱼王。推荐正位是前排啊。二至三之后我们就会有超人了。只有超人是那个不是，只有他是不一样的等级。顿顿弹弹弹。帅爆！真的要这样狙打下去吗？我好想要！哦，哦。把移过来这里呀、啊，又补血，再一次他就哇，超人